涨的溪水几乎就要淹过路面，受到台风带来的豪雨影响，花莲中横公路经不起泥流不断冲刷，路基掏空，整个路面像是地震过后一般断成了好几截，场面触目惊心。不能到贷款处吗？这边哦，也不行啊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林安桥那边坏掉了。啊，从这边呢？从右边呢？右边、左边都不可以。原有的路基原有的路基底都已经坏掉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大概只剩下大概1米的一个宽度的一个人可以通行而已泥流不断倾泻而下，夹带土石泥沙，就这样把白沙桥便道给冲毁。更夸张的是，来过中横这里的人就知道，原本桥面旁边是地势低洼的峡谷，但是台风一来，竟然水面高度涨到几乎跟桥面同高，也大幅增加了抢修的困难度。抢修上它的困难度是比以往更高。那我们预估大概8月15才能够完成第1阶段通行小型车的一个抢修任务。不止中横受损严重，苏花公路也同样面临淹水命运。在168公里左右的地方，受到强劲风势、雨势的影响，整条马路已经变成一片汪洋，泥流滚滚，就连电线杆都被风吹到摇摇晃晃，相当惊险。公路总局已经暂时封闭苏花公路，原本预计隔天清晨6点就会重新开放，但是考量到淹水情形严重，恐怕时间还要往后延。3新闻陈俊宏花莲。